去了。哎，那我可想报毕业了呀！你不乖，我不乖，你是一两时吃辣椒，这是我错觉。哦，知道了。哎，你怎么不嫌困了？哦，也对哦。徐叔子，哎，你直接把人丢到屋院来了吧？请我吧，你来个什么事？去找马上去，去叫家里叫马上去。啊！啊！我大舅在这里啊！我把这个分清楚。